这个小男孩深夜慌张地跑到了树林的深处，看他的眼神似乎在躲着什么可怕的东西，还用树枝将自己隐藏起来。这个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个男孩失踪了，他的妈妈找到了好朋友律师，律师立马联系了科特。男孩妈妈非常担心，因为诺亚在寄宿学校上课，课程也都是以户外辅导为主，封闭式的管理。母亲之所以把孩子放在这个封闭的学校，主要是因为男孩对药物有了副作用，所以母亲想要让孩子能在这里改邪归正。首先他们见到了校长，大律师直接就亮剑了，如果孩子在学校，那么就叫他出来，如果孩子不在学校，那么这就是学校的责任了，他们会立马报案的。校长很显然被律师的话给震慑到了，对他们说，这些问题孩子都有非常独立的思想，而且很多孩子都很叛逆，所以学生只是自己跑出去探索自然了，而且他们已经安排了全校的学生每十人一组，开始向树林搜索了。说着就要赶走他们，因为他也要去找人了。但是科特注意到校长非常的紧张，所以他在隐瞒着什么。校长解释说，男孩四个月前被发现重新嗑药了，母亲有点激动了，他不能理解为什么会这样。校长有点不耐烦了，想要打发他们。这个时候科特要求校长把诺亚在校的最后地点带他们去一下，校长带他认识了诺亚的班主任，班主任也带来了诺亚的同学，他是最后一个见到男孩的人，当时他们是在图书馆，后来离开的时候诺亚就独自离开了，说完就找个借口离开了。科特明白同学是害怕校长，所以他赶到宿舍去查看。在宿舍这边，母亲和律师在这里已经找过一遍了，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，但是科特却在包里发现了女孩的头绳，说明诺亚应该和女孩在交往。科特明白还需要找到诺亚的同学，他正在做户外活动。科特还教会了同学如何搭建篝火，这个也成功拉拢了同学的心。同学开始给科特说了一个重要的信息，那就是诺亚最近确实有异常，他和一个修理工吵过一架，诺亚似乎很害怕他。同学说，我们见到这个人都会躲着走。科特明白现在需要找到这个修理工才能知道真相。校长和班主任都看了彼此一眼，因为这个人今天没有来上班，所以一切的疑点都和这个修理工有关了。就这样，校长带他们观看了监控录像，录像里看到修理工昨晚开车离开的画面。科特立马注意到在车的后座有一个东西在动，等他们放大视频后，母亲一眼就认出这就是自己的儿子，所以这个案子立马成了绑架案了。很快警局那边就调查了修理工的地址，确认家里没有人，律师想要全面调查这个修理工的信息。这个时候科特明白不能等警局那边寻找了，那样还不知道要到什么时候，所以他立马打了一个电话给鲍比，将修理工的电话给他，让他去调查。首先电话是关机的，通话记录里发现了线索，修理工昨天夜里打了五次电话给同一个人。科特立马让鲍比把联系人的信息找出来，然后第一时间赶到这个人的家里，门锁已经损坏，开门的是一个女孩，脸上有被打的痕迹。科特直截了当地说，你知道诺亚在哪里吗？女孩让科特进入了房间，然后说起了她和诺亚的关系，他们是男女朋友关系，但是自从诺亚上了这个封闭学校后，他们的见面就很难了，因为学校是禁止使用手机的，所以他们每次见面都是诺亚偷偷出校园后再想办法见面。科特就询问这些伤是怎么回事，女孩说不是诺亚弄的，这些都是自己的错，因为她的前任找到女孩，让她不要再联系诺亚。科特立马分析这个前任是不是那个修理工，女孩继续说那个修理工是好人，他是为了帮助诺亚偷出校园的，就是为了见女孩的，因为这次女孩的受伤了，所以让诺亚情绪激动了，立马想要找到那个前任算账。科特继续询问这个前任的信息，原来这个前任是售卖药物的人，以前他们都是因为嗑药认识的，自从女孩戒瘾之后就不再联系前任了，但是前任却不干了，所以就打了他。而诺亚知道后就去了那个男人的夜总会，想要让他不要再打扰女孩了，不然他就会告发他售卖药品的事。他现在也很担心诺亚，所以想让科特把诺亚给找出来，科特也让律师来帮忙照顾女孩。很显然这些人身攻击的诉讼需要专业的律师，就在这个时候班主任也过来了，科特需要他带路去找到那个人渣。一来到夜总会，一个看门的大汉把昨天发生的事说了，确实诺亚和修理工找过前任，双方一言不合就开打了，他们打了那个人渣之后就逃跑，但是这个人渣怎么可能善罢甘休呢，所以开车就追了上去。科特谢谢了大汉的帮助，然后科特立马打电话给蕾丝，让他们调查一下前任还有什么藏身的地方，然后科特立马就开车赶去山上，因为这个前任在山上确实有一个房子。就在赶去的路上，他竟然看到一个受伤的男人跑出树林，然后倒在了地上，科特立马就认了出来，就是那个修理工，一摸脉搏看来已经死了，衣服上全部都是破洞。科特也立马意识到诺亚可能就在周围，很快他就发现了修理工的车，车上也确实有枪眼，通过副驾驶的血迹，科特确认诺亚当时确实是在车里，而且已经受伤了。他立马打电话给律师，汇报了修理工被打死的事。就在科特找到背包的时候，看到了光亮，他立马挂了电话。
来的人是诺亚的班主任，他是过来帮忙的。就这样，两人开始搜索线索，很快他们就发现了脚印，跟着脚印他们开始追踪，两人一前一后。这个时候他们发现前面没有脚印的痕迹了，而前面有两条路，所以他们决定每人找一条路，这样会更快。他们需要在前任找到诺亚之前找到他。没走多远，科特在地上找到了一个手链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个男孩拿着武器走了出来，科特一下就认出这个男孩就是诺亚。他对诺亚说，我是你妈妈派过来找你的。诺亚询问，我如何相信你？科特说，地上的这个手链是你的吧？你妈妈也有一个相同的手链，早上我见到她的时候，她手上就戴着。在诺亚放下了戒备，然后科特开始给诺亚包扎伤口，他的腿已经有点感染了。就在科特包扎的时候，诺亚说起了自己是如何被前任给追杀的，也许这是他这辈子最恐怖的经历了。最后他问科特，修理工被打中了，他现在是否已经死了？科特没有隐瞒，对诺亚说，已经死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远处传来枪声，科特立马扶着诺亚准备离开。就在回去的路上，发现了诺亚的班主任，他刚才看到了女孩的前任，但是他的大腿被打中了。这个时候班主任看到诺亚被找到，露出了笑脸。这个时候的男孩多多少少有点自责了，他完全没有想到自己的一时冲动竟然让好朋友去世，让班主任受伤。科特也知道自己一个人没有办法照顾两个人离开，所以他需要报笔给自己的手机定位，然后呼叫救援。为了安全起见，科特让班主任在这里等救援，他先把诺亚给救出去。但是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，就在他们一步一步走出树林的时候，那个前任也发现了他们。诺亚看到这个男人就害怕地再次逃跑，这次科特直接对着前任打了一发，打中了他的手臂，然后一个纵跃将男人给彻底打趴下。而此时救援也赶到了，而这次的搜寻科特也收取了一半的佣金，毕竟是律师的朋友。最后科特找到男孩，对诺亚说了一段父亲般的话，毕竟这个男孩缺少父爱。 Anyway, every time we accomplished something great, he would always give us something to remember by.